我来看你了，你在那边过得还好吗？那里的天冷吗？有你的心冷吗？直到现在，我也不能够理解，你为什么会选择丢掉我。 你觉得把我放在优越的家庭里生活，我就可以过上好日子，对吧？我告诉你，没有妈妈在的地方，没有任何一天是好日子。你知道亲生母亲的爱对于一个孩子来说有多重要吗？我把自己弄得遍体鳞伤。 我什么都没了，我都没了，爱没了，连爱人的能力都没了。 想去。